眼前这只口吐白沫的大熊猫就是福宝，他被徐奶爸哄骗吃完了驱虫药，整个熊都不好了，坐在那里催吐。原来徐奶爸不讲武德，把驱虫药塞在他最爱的苹果里面，福宝没留意就被坑了。看到满脸难受的福宝，姚子们快乐地把键盘都敲烂，配上一首苦情 BGM， 分分钟把徐奶爸挂网上。那为何福宝这么讨厌驱虫药，徐奶爸还得给他喂呢？一查吓一跳，徐奶爸简直用心良苦。这个药专治稀释蛔虫，这种蛔虫寄生在大熊猫的体内，虫子攻击力很强，会攻击大熊猫的肝、肺、食道等器官，引起大熊猫消瘦、衰弱，还会引起肠梗阻、胰腺炎等并发症。胡景处教授曾解剖过一只野外病死的大熊猫，发现它体内的蛔虫多达2000多条。没错，秉着非常严谨专业的态度，胡教授一只只虫子挑出来数。根据记载，甘肃白水一带救助过的熊猫，100%都感染了蛔虫病，怀疑是水源或者竹林遭遇过寄生虫感染。他们还发现重复感染的大熊猫常医治无效而死亡，这简直太可怕了。所以我们看到，不管是中心还是基地，各大动物园机构都执着给大熊猫定期驱虫，为了哄大熊猫吃药，整个斗智斗勇。之前老有人骂重庆动物园，说鱼可鱼爱吃药之后很难受，还骂馆长饲养员干嘛没事要给熊猫喂药，喜欢外行指导内行。可是鱼可产下的青团狠狠打了这帮人的脸，它产在鱼爱身上的青团很明显就有几条长虫，这说明它的体内就是有虫子，必须要定时驱虫，难受也只是一时的，虫子杀死就好了。